第3幕。蜂蜜只有一点点，我连当个早餐都不够吃了，我去采蜂蜜好了。都没有看到蜂蜜。哎呀，好脏哦！你怎么搞的？喂，你们到底在吵什么啊？他都从来不给我们。蜂蜜。我们都有分蜂蜜，都有分给啊，打招呼，都有打招呼分给大家，就只有他不给我们。你们先给我蜂蜜，我才要给你们蜂蜜嘞。哪有？你都全身脏兮兮，我就不想带你来了。他每天采到的蜂蜜只有一点点，连当个早餐都不行。为什么你们不要先给他蜂蜜呢？因为他不给我们玩，他也不分给我们啊。而且他身上都你要先给他们，你要先给他，他才会给你们。来，布丁熊，我给你一点嘛。好吧，给他一点就好了，反正我们也很多，好不好？就好了，那给你一小匙好了。那既然你们都给我蜂蜜，那我有蜂蜜，我也来送你们一些好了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你教我怎么摇蜂蜜好吗？这样子摇出来给别人。谢谢。谢谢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布丁熊，谢谢。第4幕。你好，小松鼠，我先给你一些蜂蜜吧。谢谢，兔宝宝，你的蜂蜜今天捡到，谢谢。大家你们过来，现在布丁熊那么大方，我们干脆叫它布丁熊好了。哎，这个名字不错哦，真好听，很好听哦。我们的演出就到此为止。现在我们要送给大家一句金丝语，就是欣赏别人就是庄严自己。谢谢大家。